有什么资格多说？你变化不多，隐藏脆弱，笑的时候更落寞。有些事情也不用说破，至少能给你留一点什么。你说有很多梦都没做，看星光闪烁，自由降落，想拥有坚硬躯壳。说着说着，你突然听到这，似乎又想到了什么。你握紧颤抖的手，眼泪不自禁。